大家好，一首刀刀烈火斩天骄送给你们。之前喊过，但是有点卡，今天重录一个。喜欢的话评论六六六。想普通说斩血刀，说刀斩孟婆杜九骚啊，龙帘见过了烈火烧，他妈刀刀烈火斩天骄啊，一天鲜火下中原啊，纵观七星烽火连，鲜血泛过苍龙轩，他妈注定流兵数百间，危险热血夺皇冠，注定生情之化变，忘记所有恨与怨，他妈破天呐喊再凶险，引南山他妈问作对，书品人生一场醉，征办浮云归晚翠，他妈一字一句你教会啊，如今看他红尘，合肥兵里的合肥神，人鬼神佛信佛门，他妈怎能放弃你灵魂，落叶被那风儿卷，万夫难挡历惊险，字字句句至经典，他妈另类呐喊太耀眼，为你傲立龙云窟，斩凤飞佛躲龙主，惊天一战太模糊，他妈只为愿你破天主，忍龙刀我踏出去，一剑定化万物灭，二手上上断六界，他妈三气无极创霸业，一可生佛破云壳，一可生佛风生魔，就算仙雪染成河，他们也要打碎这尊佛，张天雪染地方补，贼人懂得佛辛苦，手持钢刀战崩苦，他们悲叹几声地方楚，你可知道佛的错，为你惹下了太多祸，如今逼我退隐方所，你可叫佛怎么过，磕过头佛喝过血，不放曾经的肉体，打过丈夫流过血，他们也要杀你坑师爷，我叫血染半边天，我叫成飞令历险，手中战旗扛在肩，我的必要杀破九重铁，九重天火触天兵，我看见大哥地王星，就算天地都纵惊，他们也要辉煌这一生。